我救你呢，是出于朋友的情谊。你不要误会，你也很明白我这个人最不喜欢的就是被很多的事情牵扯。如今天地广阔，这样自由自在的，是我想过的生活。还要麻烦你，不要让别人知道我还活着。 我是真心希望你和紫金白头到老，天长地久。10年未见，你就没有别的话想对我说吗？还当如何？10年太久了。